用于亚洲家庭常吃的烤鸡料理，感恩节火鸡皮弹肉紧，体型较为庞大，口感也不属于嫩滑那一挂。但美食专家林慧义就建议，可以用中式油鸡的做法，就能将火鸡变为大人小孩都爱的美味料理。我想到一个非常棒的广东人的方式，你就要把这个葱姜八角酱油酒冰糖，然后呢加上一点花椒，然后呢最重要的是放什么，放许氏的新鲜花旗参，因为它非常的营养。你拿这个来腌鸡哈，腌这个火鸡哈，放在一个塑胶袋里面腌24小时，让它真正的入味，然后把所有的这些料呢，然后放到高汤里头，买一些鸡骨头，然后呢在一个大锅里头先把这个水煮滚了以后，再把火鸡放下去哈，只要煮10分钟就好了，10分钟，然后煮好了以后把它整个焖到凉，焖凉了之后呢，上面只要撒一点点的这个butter， 放一点点 honey， 然后呢直接放在烤箱里预热到350度，只要烤个差不多半个钟头就可以了。那如果最后你希望上面有点脆皮，然后非常的这个鲜甜亮，那你之后你可以再涂一点糖水，然后呢再烤个最后的这个用 broil， 用上火再烤个10分钟，那么它这个皮就是脆脆的，比烤鸭还香。不过对于一些民众最关心火鸡太油的问题，美食专家林慧义也有贴心提醒。所以呢你只要量不大都不用怕，你这个很简单，你只要把蛋白质跟油呢占到40%，然后蔬菜占40%，那面饭呢在20%，可是这个20%你减到10，你就没有热量了。你要知道哈，这种只要它平衡的话，你根本都不会肥胖，这个是可能大家没有注意到的地方。分享在火鸡肉内加入香料是本土西方的传统，但喜欢中式口味的华人朋友不如选择塞入油饭、虾米、干贝以及许氏新鲜参，利用这些温和滋补的食材来烹饪，不止塞在火鸡中的糯米不会散掉，更增添多种风味。有美食专家林慧义推荐中西合璧的料理，绝对要让家人一口吃下，香甜软嫩，满是美味惊喜。东森新闻团队洛杉矶报道。